态度一直都存在，这就是耶稣你的爱，陪伴我永不离开，心不再寂寞，因为我是你最爱。多么丰富无条件的爱，无法测度一直都存在，敬拜你，你同在，动工在这地，我敬拜你，我敬拜你，你是开路者，新生机的神，持守应许，黑暗中的光，我神，这就是你。你是开路者，新生机的神，持守应许，黑暗中的光，我神，这就是你。你同在，触摸每一颗心，我敬拜你，我敬拜你。你同在，医治每颗心，我敬拜你，我敬拜你。你同在，主化我们生命，我敬拜你，我敬拜你。你同在，是开路者。
其实我未感受你声远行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。其实我未看见你声远行，其实我未感受你声远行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。其实我未看见你声远行，其实我未感受你声远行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。其实我未看见你声远行，其实我未感受你声远行，你不停止，你不停止动工，你不停止。哦，开路者心弦记得深，执手应许孩子们平安，又来到主日学的时间哦。今天这个礼拜大家过得开心吗？老师过得很开心哦。在这样的主日学的分享过程当中，老师先要来问问大家，你们觉得你们最拿手的事情是什么？先想一想哦，我们最拿手的事情是什么？你觉得你最厉害的事情是什么？今天我们要来讲到的是人值多少钱？人值多少钱？就是我们这个人值多少钱呢？这边里面呢、有提到哦，最值钱的都是我们的生命，就是我们一个人的生命。但是呢，如果啊，今天我好厉害的是，好，比如说我很厉害的是打羽毛球。但是呢，今天学校在举行
羽球大赛的时候呢，你却躲在旁边，然后就没有把自己羽球的专长给发挥出来。你觉得这样子是在你的生命当中是有价值的吗？为什么老师会这样问你们呢？因为呀，上帝看我们的价值就如同上帝给我们的恩赐一样。老师要来讲讲我自己。我的恩赐呢有好多好多，我曾经啊做过美容师哦，我也曾经做过厨师，我也曾经做过百货公司穿得很漂亮在卖东西的柜姐，我也曾经做过在百货公司里面穿那个套装在那边，然后就等候你们服务你们的楼管小姐。哇，老师做了非常非常多的工作。但是到后面呢，我发现哇，原来啊，神早就已经把我的恩赐放在我的生命当中了。你们猜是什么呢？老师的恩赐啊，就是用我的双手做出每一道的料理，每一个小点心，还有用我的双手去关心每一个孩子。感谢神，我因着知道老师自己的恩赐，我就极力的发挥我们这些恩赐。我觉得啊，这些恩赐，当我在做厨房的工作的时候，大家都说，玉清，你在这个那么热的厨房工作，你好辛苦哦，好累哦，满身汗的。但我常常跟他们说一件事情哦，我说，不会啊，我觉得我很开心啊，我很开心把我做的菜呈现到别人的面前的时候，别人说，哇，师傅，你做的菜好好吃哦。感谢神，因着上帝给我的恩赐，给我的才能，我也愿意把我的才能贡献出来。就像是教会，如果说，诶，玉清，我们这个礼拜需要做一个意大利面料理哦，要给毕业生们哦，你可以来帮忙吗？我一定说，我可以。感谢神，我因为上帝，这是上帝给我的恩赐，我也愿意把我的恩赐继续的分享出去。所以啊，这边有提到，我们要懂得把我们的恩赐奉献出来，就像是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给我们的价值一样。在图片当中呢，有一个鱼贩，他在卖好多好多的海鲜。好，那老师因为这两个图片啊，我想要问问你们哦，你觉得哪一条鱼看起来比较有价值啊？你会想要把它买回来？我觉得两个都有答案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有没有觉得在活的鱼的时候，它看起来好有价值哦，感觉我可以把这条金鱼买回家，养在鱼缸里面，然后每天啊，观赏着它。这个呢，是不是神要创造给我们的价值，也就是鱼的价值？为什么刚刚老师说躺在那个冰块上面的鱼的价值比较没有？因为它的只能让我们煮来吃，但是它可能没有办法去水里面帮我们去清水草啊，或者是可能吃一些水里面的这些生物，没有办法有一个自然的循环。它这条鱼在就是刚刚提到的这条鱼呢，它只能进了我们的肚子，成为我们就是一个美丽的，就是美好的一个饮食，但是啊，它就只能这样子而已。但金鱼呢，我买回家，它可以让我们观赏。诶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鱼也送给我们的朋友，让他们一起来分享呢？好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有提到啊，死鱼跟活鱼代表的可能只是生命的气息，你们可能会说，老师，因为他们不一样啊，一个是死掉的鱼啊，一个是活着的鱼啊，但为什么呢？那你想看看我们人呢，我们跟鱼有什么不一样？前两个礼拜啊，老师啊，每连着一个礼拜都去参加追思会，我在参加追思会的时候，我就想到一件事情。我觉得啊，人的生命当中，他发挥了哪些的神给他的恩赐，神给他的才干。这两场，有一场啊，人好少好少哦，但是有一场呢，
来的人，来的弟兄姐妹好多好多，但是至于多跟少，并不是代表着这个人的成功与否，而是神在他的生命当中做了哪一些的作为。就像今天我们图片当中，上面这个是已经就是死掉的鱼，下面是活着的鱼，代表的是什么？其实神啊，在我们人的生命当中，突然吹了一口气给我们，让我们拥有了什么？让我们拥有属灵的一个气息，让我们拥有从神而来的恩赐，从神而来的气质，从神而来的才干，哦，还有一个从神而来的爱。我觉得这个爱啊，是不是跟其他的生物是很多很多的不一样的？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想一想哦，在小组当中，我们来思考一下，如果呢，我们把自己本身，把我们自己放成是这两张照片的时候，我们会怎么想？一个啊，是我很会打羽球，但是呢，我就是不想要去参加学校的任何一个比赛。如果有羽球的大赛，纵使我很会打羽球，我就是坐在那里。一个呀，是我愿意去为班上争取名次。就像心灵蜜豆奶的时候，牧师曾经有提过戴姿颖，他怎么样在世界上面发光，让人看见。因为他努力不懈，因为呢，他不管怎么样，他就要把那颗球给救起来，并且打回去。也因着他努力的一个过程，他让整个世界看到台湾的戴姿颖。我们也要不要这么做呢？其实啊，在这个信息当中，有没有发觉他有一个靶心？他有一个靶心，就如同神啊，其实已经拣选了我们。拣选了我们作为他最棒最棒的子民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创造我们自己的价值呢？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特的，对不对？就像是有一次我在带一年级女生的一个小组当中，我就问啊，我说，请问我长得跟你长得一样吗？她长得跟她长得一样吗？好多同学都说不一样啊，老师长头发啊，老师比较高啊，这样。哎，的确哦，上帝创造我们都是非常非常不一样的。那我们再来思考今天这个图片哦。一个是我，一个是你自己，一个是金钱。请问你觉得我玉清老师可以用很多钱把我买回去吗？想一想哦。很多同学可能说可以，对不对？但是或许可以，但请问你觉得玉清老师价值多少呢？在我的生命当中，我曾经小时候曾经遇过这个问题哦，但我就觉得不对呀。那如果我价值多少的话，那我爸爸妈妈不就可能把我卖掉，或者是别人出更多更多的钱把玉清老师给买回家？哦，想一想，好像我们人的生命是不能用金钱去衡量的，是吗？在这当中呢，有没有看到这幅图？这幅图啊，老师要来跟你们讲一个见证。曾经呢，老师的生命是非常非常的丰富啊。我的小时候呢，是过得非常非常的富裕的哦。我想要什么东西，我的爸爸妈妈一定会去买给我，无论多晚都会去买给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会吵啊，我会闹啊，我会跟爸爸妈妈说，你如果不买给我，我明天就不去上课。你如果不买给我的话，我就要生气，我就一直生气，一直生气。那爸爸妈妈为了不让我生气呢，他就赶快多晚他都去买。我的小时候的过程就是这样子，爸爸妈妈非常非常的疼爱。那我们家是开塑胶工厂的，其实啊，在当时的年代，我们家是算是有钱人，就是我可以从小去学很多很多的才艺。那有一天呢，应该有三次的时间，但其中有一次，最后一次，我们家的工厂，塑胶工厂哦，非常非常的大，400多坪，哇，突然之间就一个晚上全部火灾呀，就像这个图片一样，就是火灾。然后全部把我们这个工厂全部的铁皮全部烧到全部垮下来，
然后当晚啊，我们回，因为我们从台北回到台中的时候，我小学六年级的时候，你可以想象吗，孩子们？我爸爸开着车，然后呢，下着毛毛的雨，然后那时候消防队员才把我们家的工厂的火整个灭掉。那这个时候呢，雨下来的时候，那个白烟啊，还会慢慢的窜上来。我的爸爸就站在工厂的正中央，那我的妈妈就叫我说，不可以下来，你不要下来，这样。我的妈妈就站在车子的旁边，而我呢，我开着门就站在旁边，我还是下来了，我站在旁边。你知道吗？那个画面哦，当时老师好想好想哭哦，就觉得怎么会这样子？怎么全部都没有了？全部我以前常玩耍的地方，工厂全部都没有了。如果是你们，你们会怎么做呢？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的爸爸非常非常的有智慧，他也非常的坚强，更是非常的努力，继续的工作。虽然我们宣布破产了，也欠了很多的钱，但是呢，我爸爸妈妈努力的工作。曾经啊，我就问我爸爸一句话，我说，爸爸，为什么我们不能像以前这么样有钱？我的爸爸回答我什么呢？他说啊，如果我们心里面觉得我们是有钱人，我们就是有钱人。孩子们，你们想一下这句话，它带给老师什么样的信息，什么样的感动呢？我感谢我的爸爸那时候那么有智慧的讲出这句话来。他让我知道，我们生活的价值，我的生命的价值，并不是那些我很有钱我就可以办到的。我反而是现在啊，可能我生气了，那我只要我老公买了一个冰淇淋或是木瓜牛奶给我，我就哇，我不生气了。感谢神，我因此啊变得非常非常的容易满足，因为我的心里面就告诉我自己，我是一个有价值的人。所以在这里有提到哦，他说金钱呐、并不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啊，钱只能存在哪里？存在银行里。那钱包的钱呢？你有可能都完全不花吗？不可能，一定会花掉。我可能要去 Seven 买个东西，就像老师喜欢喝木瓜牛奶，我就会去买一杯木瓜牛奶。所以我的钱包里面的钱一直一直都会花掉。但是呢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还有在上帝爸爸的心中，请问上帝爸爸会一直觉得玉清够了，玉清的福分够了，玉清的恩典够了，就不给我了吗？ No， 上帝还是一直不断不断的加添好多的恩典，好多丰盛的一切放在你们的心目当中。我相信你们的生命也跟老师的生命是一样的，而且啊，我相信你们的生命会更加更加的丰富。所以呢，再回到我们刚刚第一页的时候，有提到最值钱的是什么？是我们这条命。当神需要用我们的时候，我们要不要给神用呢？我们要给神用哦。今天啊，等等老师如果在回答问题的时候，请小朋友们一定要努力的举手告诉我们，我们可以来叫你。那如果今天就是老师们说，请问今天有谁要来奉献呢？每个人一定要举手，我要我要我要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要给神来使用，对，鼓励大家哦。所以呢，我们记得，当我们有什么样的恩赐，或许孩子们你们还不晓得什么是恩赐，那我们先去想一想，你有什么事情做的是爸爸妈妈也称赞，同学也称赞的呢？像我呢，我的老公最会洗碗了，他洗碗洗得超干净，所以呢，老师啊，就我把我的碗通通给他洗。但是呢，他真的是把碗洗得非常非常干净，所以我们家的碗都是他在洗的哟。那他也很开心，他也觉得，对呀，我把我们家的碗洗得很干净，他觉得很漂亮，亮晶晶的，杯子也亮晶晶的。我就觉得，哇，今天有人来我们家聚会的时候，哇，我们都觉得我们家好干净，杯子好干净，
碗也好干净。感谢神，这个就是把你的恩赐，你最厉害的地方放在哪里？放在神的祝福当中，也放在我们要给很多人的祝福当中。所以呢，待会小组的时间呢，我们可以一起来分享，你觉得神在你的生命当中放了什么恩赐，放了什么你觉得你最厉害的一个才能，这个才能啊，可以贡献出来，可能给儿主，也可以给教会，可不可以给你的爸爸妈妈，或者是也可以给你班上的同学，一起来帮助他们呢？那我们今天也有一段经文，鼓励你们，这段经文我们要用心把它给背出来。孩子们，我们一起来背哦。约翰福音10:10，盗贼来，无非要偷窃、杀害、毁坏，我来了，是要叫羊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。我想要问老人，问所有的孩子们，请问呢、啊？这边写我来了，是谁呢？哦，是的，没错，就是耶稣。那我们一起再来背我们的经文呢？约翰福音10:10，盗贼来，无非要偷窃、杀害、毁坏。我来了，是要叫羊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。谢谢孩子们的聆听，我相信你们已经把这个丰盛放在你的心里面了，鼓励你们一起来做。那我们一起来祷告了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来感谢赞美你，谢谢你总是给我们好多好多丰盛的恩典，好多的恩赐。是的，主啊，我要为主你来奔跑，我要为主你来效力，求你大大的来使用我们这群孩子们。那我们孩子每一个都成为你的至宝，每一个都成为你的珍珠。感谢赞美神，也来祝福我们所有的孩子在这个礼拜当中都能够有得着神的祝福，神的光照。感谢赞美神，孩子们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谢谢孩子们，那我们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边哦，记得哦，想到就要去做，祝福大家，拜拜。是生命中的美好，十字架是我的荣耀，一生都跟随快跑。耶稣基督是至宝，是生命中的十字架是我的荣耀，一生都跟随快跑。我要顺服，因为我爱你，无论何处，到哪里都忠心。世界万物都丢弃看作粪土，唯要得着耶稣基督。我要顺服，因为我爱你，无论何处，到哪里都忠心。一生活出基督福音的托付，献给耶稣我所有的全部。我永远的荣耀，
身快跑，我要顺服，因为我爱你，主我爱你，无论何处到哪里都忠心，世界万物都丢弃看作粪土，唯要得着耶稣基督。我要顺服，因为我爱你，无论何处到哪里都忠心，一生活出基督福音的托付，献给耶稣我所有的全部。我要顺服，因为我爱你，无论何处到哪里都忠心，一生活出基督福音的托付，献给耶稣我所有的全部。